啊，还是有请我们蒋部长答询。请蒋部长培训。啊，部长。林委员你好。辛苦哈。谢谢。我是很希望十二年国教能够成功哈。对，我也听到看到你很多的意见表达都是支持这个。不管是民主运动或者是在做政务官哈。对。其实要改革要面对上下内外啊。是。非常多的压力哈。是。要在这个各种作用力当中前进啊。对。必须善用啊其实各种的压力。对。那么其实我认为部长哈是有聆听相当多社会的意见哈。那教育部的文官啊也有一定的素质。谢谢谢谢这个鼓励。对，但是我是意思是说我是建议更大胆的善用社会力啊，对，包括在野党啊、哦、的这些素质。我想其实就是把大家公众的利益，因为这是对公众有益的事情哦，公共的意见进来，我想一定要我一向本于这个态度，就是说不会先把自己的立场先定了。好，听到这个意见进来以后，终止以后，从这个十二年国教啊、您就任以来哈、哦、对，其实有一些你第一时间的一些啊、就是我的反应，可能你的反应是比较接近的、啊、哈、哦、对，我想就是比较容易成功啊。谢谢。反而是后来各种力量的拉扯哈、哦、我不能讲说教育部的公务员哈、哦、我讲很优秀，但是他们长期在这个体系里面，他们也有各种的压力。好，我一说这些东西啊就会打很多折扣。我们希望是稳健的，然后能够尽量顾到最全。但是如果你继续往前走，这些公务员也会很有成就感的、啊、哈。对对。所以我在讲这个，就是说，谢谢。我们有一句话叫做“人存正举啊，人亡正息”哈。对。一个政务官都很希望自己能够哈跻身而成啊。对。但是大部分的经验，对，其实都很难哦，如我们说。啊，这个期待，对，对，所以你要做最坏的打算。所以在其位要谋其政，要很有效率的把该推动的事情积极推动。要做最坏的打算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哈、哦，在各种力量的拉扯的时候，你可能啊，对，如果今天，哈、哦，可能总辞之后你就没有再续任，或者你可能高升为哈、哦、新的阁揆，哎，你都不要摇头。我要说你在我们台湾哈、哦，很多事情都会发生的，因为你比较政治性比较没有那么强。啊，财经专长也试过了嘛，没有什么哈啊、哦、录用啦，所以可能搞不好轮就轮到你。大家哈、哦，今天我讲这个不是开玩笑的了，因为我在朝在野都待过，我意思是说，你都要用最后一天的心情哦，对，怎么样去巩固啊，谢谢你的政策？对，所以今天在讨论这个立法或修法，其实就是你要这个判断就。对，我们都想多做一点哈、哦，跻身而成，但事实上有时候就是很多意外，对，甚至人生也很多哈、哦。一些意外事故我们也无法掌握，所以不能够假设啦。对，后面的人哈、哦，把握就会在把握机会就好好做就是了。对。那么怎么样去把它入法？是。好、哦，当然我看到陈学圣版本哦，我的学长提出来的。对。跟那个林淑芬版本也有一些雷同啦。对。哦、也可能请立委提一下、哦，到时候也可以参照。可能也出自同样的来源啦、啊。出自，啊、赶快的，不赶快塞乎啦。哎。不赶快啦。关键的地方，我意思，我刚刚林淑芬立委也提过，我不再赘述了哈。对，我觉得这里面哈，一定要贯彻有一点哈。对，就是说啊，你到目前为止还没有退却，但是也没有入法了，就是说啊，逐校啊这个要逐班来审查核定特色招生了。对，这个是非常重要，这个、因为是我们这一关如果哈能够落实啊，对，其实那些比例。对，有时候不是太大问题。我同意林委员的，您的观察是非常非常精准的。就是说，我们一定要他办出特色，就是特色招生一定要办出特色，然后他未来的教学各方面要搭配他这个特色，引导他、哦，而不是只是让各个学校都试着去发展以班为特色。啊，如果很多班都很有特色，我们也是接受。这个谢谢，我同意。这个是成败的，我认为一个关键点。我觉得这个是在我们的这些问题、这些 issue 里面啊，这是其中一个您看到的很精准的看到这件事情。我想我们也会有一定的坚持。对啊，我是说，当然这个如果能够放在法或者是这个。这个方向，当然比放在办法或者是宣示性的，会更容易确保这个成功。我是提醒你这一点。好了，谢谢。所以我们就未来就是来看嘛，如果有些确定，大家有共识，觉得方法对于整个推动更稳健，所以你没有把一些数字比例入法，并不代表你就不接受这，搞不好你的进度更高。只是说哈、哦，
在我们国家也没有教育部长做超过十年嘛，很久，我就至少、应该是没有发生啊。以前因为现在做一年有点像两年那样子，对，所以因为现在的政务官一年要做五年的事情啦，起码好你记录拍鬼，但是哦，对，生命很有价值跟意义啦，哈。那我是举这个例子，就是说哈、不要去哈、排斥啊，有一些东西你要用最坏的打算来处理这个哈、这个是给你的建议。我应该是用最积极的准备啦，就是说一定对，但是最坏的打算哈、然后最乐观哈、方向来努力，对，这个样子就能够巩固你的政策。因为我们大方向要抓定嘛，大方向抓定了，其实就比较不会焦虑。大方向抓定了以后啊，其实有一些操作的问题。所以我说一个好的领导者，有时候用一些那个规范明示对外啊，确定之后来制约自己内部啊，我是其他还有人想要说，哎、搞不好到时候再检讨检讨，这个人悄悄、我是很诚恳的面对各方面的意见，你很诚恳没有问题、这个来做努力。我也诚诚恳恳的做，实实在 在的做事了。没错没错，所以我是给你提醒这一点，好，这个谢谢我细部的我不太去讲太多了哈。好，因为真的是记得。需要大家一起努力啦，我也特别感谢林委员啊，长期就是对于十二年国教的我想支持，而且从各个面向希望做得更好，我想这个非常感谢。好，那我要讲一个跟我哈所居住地区比较有关，就是我在台中嘛哈，台中我看过哈，我们的这个中台湾呢、只有中兴大学啊，好、是顶尖大学啊，事实上在大学资源的分配哈、对，也是南北比较多啦、中部相对虽然学校数量多，但是资源我算过一个数字啦，包括我们的一些大型的计划的补助啦等等，对，确实啊，哈，对，依照人口比例是比较少，好，对，这个做背景，对，那我希望说校长哈、在十二年国教之后，我来思考一个问题，就是中兴大学哦，因为跟台中高农还有国立啊，好、原来这个大理高中啊，对，这个三校有要合作，要合并，现在哈、对，台中高农跟这个大理高中都已经通过嘛，校会议，我的了解，校会议通过了，明天中兴大学啊。对，也要正式、会通过，因为他开过说明会。我希望大学跟高中具体的合作，有不同形态的各项合作，能够做好、这个。在座的吴校长好像也有在努力。对，我这个很重要，是传统过去是自己一个附中而已，但是他这个台中高农哈、对，其实跟中兴大学过去也是以农科比较在农方面的合作有，他在职技教育上哈、是可以衔接的。对，而且这个产学合作哈、在中台湾啊，保证啊有市场。对，他们未来就业，我们其实教育部啊，特别都在思考啊，推十二年国教的时候，大学跟高中之间的互动啊，我们希望有一个更好的、更积极的一个机制啊，好，让大学的一部分的资源或者说怎么样共享啊，对学生的培养这些都可以一起来做。那我意思说，请教育部不要限于过去的经验说啊，或者是说惯例或什么哈、一定就是好一加一等于二，我们也可以啊。其实一并考虑把一个大学长两个不同形态的这个中学，这个过去确实没有。不过如果他们也确实提出来，我们也可以思考。因为我看过哈、我知道中兴大学有两万多人啊。对。那你这个台中这个高农哈、对，是2200嘛。对。啊，大理高中是1700嘛。对。其实是足以哈、来消化，尤其我跟你讲，我会跟中班那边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他这个地区很接近，比如说大理高中哦，就隔着汉溪啊。对，好、跟这个中兴大学，中兴大学在我们长期的影响之下，对，他甚至参与大汉溪的整治啊，所以康桥计划，所以那整个哈、县市合并的交界本来三不管的地区，现在因为中兴大学愿意承担更多的其实社会的一个责任，社会责任嘛，对，很好。所以我一说这个部分啊，我希望校长哈、一方面啊能够来哈、您是叫我校长吗？我还是部长哎、你一直叫我校长，你看起来就很像校长。对，校长不是，你已经叫我三次了，所以说我必须问问看，是说您，因为我讲到中兴大学，叫我校长还是叫到底？您是认为我是看守？就不是，我不知道，我要问问看是不是有特定的意义，不然我也很高兴人家叫我校长了。好，对啊，那个等更高升以后再来回来都还有机会，因为你还年轻了哈，那个都还可以再当大学校。我说促成三赢啊，好不好？好，好、然后谢谢。好，这个方面哈。另外就是说预算资源齁，因为说实在我也一直替教育部讲话嘛。谢谢谢谢。因为这个当然他们有些要合并，也有一些资源的考量。是。但是对于学生齁，比如说他的上课齁，对，他有些高三就可以到大学去。